作为大型的远洋货轮来说，需要在无尽的大海中不停地遨游。每一次出海远洋，往往会面临数月不靠岸的情况。为了保证船员的生活需求，都会提前备好食物补给。不过，船员们日常生活所产生的垃圾会直接丢进大海里面吗？如若这样做的话，岂不是会对海洋造成污染？其实如此简单粗暴的方法，能够极大的节省所花费的成本，而且还不会对轮船造成任何影响。但是由于海洋贸易频繁，在全球的海域中，有着成千上万条轮船，如若都将粪便垃圾排入大海的话，会对海洋环境造成不可磨灭的打击，因此轮船航行所产生的垃圾都会直接在内部进行处理。根据海洋法规的规定，几乎每条轮船上都安装有垃圾处理系统，专门的垃圾清理员会将船员的粪便以及垃圾收集起来，并全部放进熔炉中焚烧，之后再进入指定的海域中将焚烧剩下的残渣排放。而对于污水来说，轮船中的污水处理系统会进行净化，将各种各样的消毒液放入后再排放进大海当中。因此，即便海洋贸易非常的频繁，只要将产生的垃圾恰当处理，就不会对环境造成污染。